各位投资朋友，大家午安，下午好，欢迎收看 DK 全脑交易，打造胜利方程式。好，我们今天来看一下这个大盘哈，今天大盘尾盘的时候压力比较大 ，DK 就带你们直接看这个柜买指数啊哈，柜买指数。柜买指数今天的量啊，其实并没有放大，跌了1%多哈。早上龙头的那个 IP， 我要 AI 的 IP 这个四星 KY 带头领杀，很多之前最热最烫的股票啊，其实都回档蛮深的哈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所以在 DK 之前的前面几集啊，有跟大家讲哦，大家视野要摆过来哈，在那个人很多很拥挤的地方啊，我们尽量不要靠得太近，甚至其实如果有连续下跌的话，你的资金可能要稍微调节哦。不管是不是涨多的回档啊，或者是过热哈、哦，还有一些当冲客在这里面也是算是被扒了，也是不好做啦，我这样子讲哈、哦，虽然我 DK 一直向都不建议投资人做当冲哈、哦。好，今天收了一个黑 K， 往右边走，没有要直接挑战这个前面的高点哈、哦，贵买。那看那个台积电跟那个加权啊，来我们来看一下哈，加权指数一样在高档，好像随时要过去，好像随时要过去。但是 DK 讲哈，我们做盘不要去预设，不要去预设立场，也不要预测指数，你只要把你自己的股票的部位按表操课把它做好来，那就是做对的事。那就是最好的事情。好，今天 DK 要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盘面今天比较热门一点的股票哈。我今天要跟大家聊一下这个奇友一拳大涨冲出后，我们知道这个今天奇友涨停板，一拳之前非常的火热哈。从我有印象，大概前年还是一开头啊，还是前前年，反正疫情期间其实还很便宜。这个也是冲出了一个黑马齁。那奇友啊，他就是比较温吞一点，但是他今天也创了一个新高。我今天写鸿海家族的光电。鸿海家族不是很最近很好吗？鸿海不是很好吗？不是创高170几，最高来到 175,17, 有到176吗？不知道 ,17, 我看到有170以上齁，大家留意，这是市场上大家都聊鸿海比较多，但是DK 不太爱聊龙头，为什么？台积电、鸿海、联发科这些东西都是你，连我儿子可能都知道的东西哦，大家都知道。所以聊这个会赚钱当然很好啊，你就跟上去就好了。但是其实我不太琢磨，但是它是我看盘的指标没有错哦。那鸿海这么大只的股票，它底下的族群非常多，大家挑着看哦，包括之前的中阳光。也是很强啦齁。那接下来还有什么机会，我们往下来看一下齁。接下来 DK 今天把这光电的族群大致上不止这些，下面还有，但是把这些比较强的把它列出来啊，因为今天大盘其实盘面不是很好。有一点压力真的很大，很多股票跌齁，非常多。跌的加速应该是超过有70%齁。这个有成精密是因为挂牌蜜月期的效应齁，这个你就参考看一下齁，祝你有中签。那接下来我们就看到直接奇友、陈美才等等齁，嘉麟、鸿海集团有以盛，再来友大集团有达运，那一拳之前有提过齁，今天也是上涨。龙创也是有点泛鸿海的味道啦齁。好，接下来再看在下面比较弱的，就是大家知道的 GIS， 之前 DK 有聊到大家心中的痛齁，但是其实它还在这里盘旋，不能讲盘旋，它不是高档盘旋，它是低档徘徊。好，低档徘徊，这 TPK 也是很硬啊，我只能讲很硬就是很皮啊，它就是不起来，其实它长得不太差，好，可是不会长一样没有用啊，因为资金没有进来青睐啊。好，我们在做股票的时候 ,DK 的股票池齁捞出来都是希望市场准备要青睐或已经青睐一点点的。好，我们去观察它背后的力道。好，今天的指标我觉得奇友应该在台面上或新闻应该大家都会聊啦齁。其实这个 DK 的股票池有出现，就在这个区间，大家看一下齁，在这个我画圈的这个地方，月线其实就出来了，这个是符合 DK 要的形态。
那至于切入点，我觉得就看各位，或者是你加入 DK 的 Lite， 好，加入 DK 的群组，我会在里面分享的比较细比较多，甚至告诉你点位大概在什么区间，你可以酌量的做买进，然后我们持单追踪观察。好，这个我今天要讲比较多的大概是类似哦，我们讲嘉玲好了啦齁，等一下会提到鸿海家族那一档还没有出现，我等一下后面才要告诉你。我喜欢把这个图这样拉远远的给你看。好，我说了这两条蓝色的轨道线你不要管，那是 DK 做交易规划方便好告诉你怎么样进攻跟防守。对于我来看啊，那你当然你也可以参考啊，你看一下这个从 126.5 这样子慢慢慢慢的跌了好久的时间，然后往右边盘，往右边盘，这个到2021年齁，到现在也有三年多了齁，嘉玲这个不只是光电，还是光学镜头，还是车用相关的电子，齁，所以我在这边也有跳出来，在 DK 的股票池里面有跳出来，好，有跳出来，那我就跟大家这边做一个分享。好，年限这拉远，我们拉近来看一下。好防守又不贵，我通常会在这里告诉你，把你的耐心拿出来。在这个年限前面有一段，这边遇到一次，这边又有一段一次，第三次来了。所谓事不过三，但是他过三了。好，这是第三次，可能是第四次哈。你看挑战。这都代表一件事情，我们回头上一面来看，盘整，好，沿着这个年线穿上来以后，好，我们线是参考。我跟你说，我现在这样子看，我们现在用这个来做，这个是正的啊，不好意思啊，我已经先透露了，往好后面啊，这个在这里，在这里，在这里，好吧，嘉玲啊，那个等一下要讲的，好，先给你们看，嘉玲。这个就是要盘了很久啊，很久。但是你看它贵吗？你觉得贵吗？我们讲说买一个东西啊，我们要稍微闲一下。其实量一直很低啦齁，我相信也有很多人套下来不耐久盘丢掉的也很多齁，丢出来的也很多。别忘了这一段时空很多人去做其他的股票。撤出来以后，这筹码沉淀也非常所谓的筹码面干净啊，好干净。来这边我们来做一个观察，很好防守。怎么说？你就拿年线来做一个防守的区间，上来哪里买？昨天我就有把这只股票端出来了，哦，黑的时候你来做这边做一个琢磨，哦，今天有一个不错的表现，好，哦。量也有出来，虽然不是很多，但是大盘的量本来就是缩的啦齁。哎，我们赶快带到这个鸿海。这个也是大家痛很久的东西齁，哦。很硬，前面这一段好火热，也是2021年。有没有沉淀很久？之前还减资破了一个16块。减完资16块。我们现在还原齁，我还原日线图来看你。它其实还在这个区间。相对的便宜，它是光电，它是泛鸿海，对我来讲它是便宜，便宜也许更便宜，但是我说了，在 DK 的交易面来讲，我没有基本面，不是没有基本面，基本面我会帮，我其实都已经在背后帮你稍微看过了啦齁。技术面我说过，留给你当大师， DK 跟你聊交易面、操作面、实作面、交易的操作实战，在这里面攻防，我要告诉你，我就是买股票嘛。那买在这边买，你遮起来它不叫正打，它其实这样看起来，你也把你耐心拿出来，你也把你规划拿出来。我们慢慢的建仓也是可以做这个所谓的相对便宜的位阶。你不要想买最低，最低你不能买，因为在这里你可能还在摊平的泥沼，跟那个叫什么？混乱啊，你在这边摊平齁，我在想说这边应该是一个地狱的区间，你不应该把这种股票拿来做多，我也不建议你放空，放空的技巧非常高非常高，我不是没空过，是我不愿意把你弄得那么乱，好，不愿意把你那么乱，它需要一些技巧齁，我是不建议
但是你开心就好，如果你要做。那今天上来了，我讲它未来是不是要走一个微笑曲线上去，我们讲基金 ETF， 诶，微笑曲线上去，我等一下后面最后我跟你带一下今天的 ETF 挂牌哦。股票也是可以这样看的啊，也是可以这样看，只是你要找出来。这个一样出现在 DK 股票池。好，来放大来看。好，放大来看，好防守。为什么好防守？这左边来一个 22.5。这个是绿色是月线，这年线。我们在这区间如果假设在这里做一个进场，假设我们做一个进场，你在这里会可以抱得很舒服，你不要管两万点，很多股票没有涨，甚至跌翻掉破底的，还有不要说高档下来的下跌用风吹，这谁说的，大家去查一下。好，上涨靠前堆，下跌，诶，我觉得这句话讲得非常好，非常好，一吹你那高高的你要抱得住呢，要抱得住，你成本要买哪里，股票最重要的是你买哪里卖哪里，不是它好不好，它很好，但是你买很高你还是会痛哦，如果下来你还是会痛，甚至很痛，好，很痛。我为什么要带大家做这第七级不要追高，是有原因的，因为我知道散户的困扰跟困惑在哪里。好，不行，我们 DK 股票池，哎， DK 帮你精选过，我们再换，没有关系，但是我会看，我会带。好，来，今天我们因为这个所谓的 AI 相关概念啊，都表现的不是很好啊，即便是昨天之前发布的515嘛， 515 之前要公布季报嘛，对不对？ 515 之前要公布我们的季报，很多公布出来很好，但是会跌。基本面好吗？很好啊，但是你要高于预期，高高高高高，市场是贪婪的哦，包括这个层面也是，我好还要更好，如果没有更好甚至更好还不够好，反正大家认知资金供需就认同度不够啊，你的好不是他的好，他就跌了。这个不是他没有公布财报，我讲的是其他，但是会影响扩延到其他的相关，这个股票还是台积电供应链。我说过 DK 做股票他不会只拿赢的出来跟你讲，也不会拿涨停的出来跟你讲，我今天有涨停我也不要跟你讲什么，那前面有提到的大家心里很清楚，还是有啊，第四根嘛，好，工具机。好，那我在这里做停损，为什么在这里做一个切入，在这里做一个停损，请问我输多少？我把你控制的亏损控制到最小。DK 的有一句话叫停损乃获利必要之恶。为什么？你如果连停损你都不会做，你就不要想要获利了。为什么？大赚大赔，小赚小赔，这是交易的四个循环。你必须把大赔的因子拿掉，剩下那三个去跑，它就是正的。你小学数学你会算啊。大赚、小赚、小赔，这样不是赚吗？你简单算一下，你就知道我讲什么。但是你要避开大赔的因子。什么叫大赔的因子？你不要凹，输一点点的时候，你看不对劲，你可以慢慢退到不会影响你的单位数，或者你一次砍，我没意见，我没意见，获利分批出，停损一次砍。这十几年前，我还不是分析师的时候。我就听到很多分析师讲这句话，有道理，他有道理，他对交易的某一个环节他是有道理的。把这个亏损控制到最小，把获利我们抱得飞久一点，远一点。所以我说我们做波段单嘛，这一点还要请大家，这个要忍耐，你要忍受，这个容错率你要有，跟 DK 的会员的时候你要有这一个耐度跟空间，这个是8227具有句，我没有说它不好，很好啊，怎么不好？台积电供应链怎么不好？不是好跟不好的问题啊，是你的钱的问题，你的钱的问题，你的钱我会把它当作我的钱，就是这样做，不然就不要带会员，这是真的。好，最后啊的阶段，我今天不带心法，也不带名人，虽然我很喜欢每次节目的最后跟大家带一下这个交易的纪律的铁则，还有一些心态，还有一些心法。我今天跟大家聊一下，我今天知道有两档挂牌 ,00944 跟00946的 ETF, 因为大家很火热都在关心。其实在以前 DK 交易的时候没有这么多人在讨论这个东西啦。
ETF 就是 ETF， 投信上面的金控单位他总是要发好多，他们要获利当然要一直发。可是啊，其实一个是封闭型基金，一个是开放型基金。以前我们做的定期定额3000、5000就是开放型，甚至10000随便你扣。现在这个封闭型我们叫 ETF， 其实它就是基金啊。那你以前基金怎么买你还记得吗？哦，还是你是年轻人，好，你是年轻人没关系， DK 跟你讨论一下。ETF 或者是开放型基金，它的大宗的原则，大它的交易，它的交易的操作的核心，买跌不买涨。哈，买跌不买涨，没有人跟你讲过。好，没有人跟你讲过，我这样做你参考。定期定额或不定额你随喜。好，像我大跌我喜欢买特别多。没有大跌小跌我买少少。小涨你也买啦，好不好？小涨你也买啦，因为你没有空看它嘛。做了以后规划了以后不理它也不讨论。为什么？你如果这样子理它或讨论，你常常会换来换去或突然就没有了。有些人还压很多。你压很多是赌吗？这个东西叫微笑曲线。股价下跌时我写得很清楚，持续加码，我们做一个微笑曲线来笑一下。对，微笑曲线。这个摊平啊，股票不能摊平，这个可以摊平，你越摊你一定要摊，好不好？不要理它，就是因为你会忘记它是存钱。所以如果 DK 来看，我喜欢起买点的时候一定是重挫的时候。举例像20000点的价位重挫，什么叫重挫？我们讲一下故事好了，你想象一下，可能是3000或5000点。啊，什么？对，然后开始在那个位阶进场了，就再也不理它了。一定要跌这么多吗？一定会跌这么多吗？不会。所以你记得这个真的是不是你的核心哦，这是你的卫星。你现在要跟 DK 一起来做股票，因为这杠杆东西是无法相提并论的。无法相提并论。这个大家给大家做一个参考齁、哦。它就像开放型基金啊，只不过它现在变成 ETF， 很多热度。我知道你们不知道要买什么，所以你只能买这个。你听我的节目，加入我的 Light， 我告诉你股票怎么做。不要把你大部分的资金效率摆在这个高档，然后变成一种泥沼。我不知道这样讲是不是得罪很多金控和投资人，但是我不是要得罪你，我要强调的是其实交易你要开心就好。这一点是我特别的，我只是我告诉你 DK 怎么做而已，怎么做好简单，傻瓜投资术就这么简单。剩下我就是要拿来做股票啊，拿来买超跌跟物超所值的东西，甚至股利股息比这个好呢，而且还有成长跟前景。谢谢大家今天收看 DK 全脑交易，这个明天就小周末了，祝大家操作顺利哈。明天的盘应该还是稍微可能有一点压力，我们希望可以有一个好的期望值啦哈。好，那我们明天见咯，拜拜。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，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现在人在善导寺，我们就来看看善导寺附近的路人都在听什么歌吧。哎，同学同学，你现在耳机里听什么歌啊？我在听这个。哦，订阅理财周刊频道，我也很喜欢这个哎，太有 sense 了吧！拜拜拜拜。我们还能不能再见面？好。按赞、订阅、留言，跟我一起轻松理财。